民进广播电台。新京报近日发表评论，刘士余口中妖精是赵薇吗？中国证监会主席刘士余26日表示，证监会的任务除了监管还是监管，并直言金融家和资本大鳄只有半步之遥，并透露近日将公布查处野蛮人、妖精、害人精、大鳄等忽略式重组的大案。刘主席话音刚落，证监会27日就对万家文化立案侦查，让媒体纷纷对号入座。难道小燕子赵薇就是刘主席口中的妖精吗？万家文化去年底曾公告称将进行实际控制人变更，赵薇拟30.6亿控股上市公司，复牌后股价连续两个交易日涨停。而这些钱，赵薇只出6000万，其余的15亿来自借壳，15亿来自万家文化的股票质押融资，共敢达50倍。新京报报道，不料两个月后，赵薇就表示，因市场质疑太多，影响融资，不控股了，只买5%。万家文化实际控制人变更宣告失败，股价也紧随着下跌，上演了股价过山车。报道说，万家文化当时说，赵薇有较强的资金实力，未来计划通过业务经营所得、投资收益、借壳等多项措施来确保后续还款的资金来源。正是这句话被监管部门抓住了把柄。此外，当赵薇试图50倍杠杆控股上市公司时，舆论充满质疑，认为赵薇是在空手套白狼，对于上市公司的前景产生怀疑。更重要的是，刘士余日前在全国证券期货工作监管会议上表示，资本市场不允许大鳄呼风唤雨，对散户扒皮吸血，要有计划地把一批资本大鳄逮回来。资本大鳄兴风作浪的主要工具之一就是高杠杆。从2015年股灾到2016年的股权争夺战，资本大鳄利用的主要工具就是金融杠杆。央视解读刘士余讲话称，如果说我们从股灾中吸取的教训是打着市场化的名义在资本市场吸血的高杠杆行为绝不适应于初级阶段的中国市场，那么未来以事实上的短债通过互联网工具加杠杆的行为将受到严厉监管。赵薇破天荒地用50倍杠杆收购上市公司，不能不说是把杠杆利用在极致。在此风口浪尖之下，赵薇如果还不主动退步，说不定就会成为监管的对象。民进广播电台，谢谢收听。